OK，现在我自我介绍啊，我是海外的马来西亚的华侨。现在我有一个秘方啊，是专门治那个伤风咳嗽的。不过这个东西啊，不知道对那个肺炎有没有效力啊？但是我自己有用过很多次了。这个东西是洋葱啊，你明白吗？就是我们平常吃那个叫做大葱啊，这个大葱啊，这个大葱有红色的，还有这个白色的也有两种啊，白色很多种的。有一次啊，我睡觉睡不着啊，很多那个感冒啊，流那个鼻涕跑进喉咙里面啊，睡不着，一直咳嗽了。后来我叫我的孙拿一个这个葱头拿来切了，这样切掉，这样看到吗？这样切，就是这样切掉啊，这样再放在鼻子里面，深深的呼吸，这样深深的呼吸，因为它的洋葱这个葱啊里面呢，它的味道很强啊。可能吸到那里面的伤风菌呢死掉了，那伤风菌给我杀死了，所以睡觉的时候一觉睡到天亮都没有咳嗽，一点也没有咳嗽，很好睡到天亮。还有一次我去中国，在3个月前了，我回去广西，那个乡下探亲，看我的。我哥哥的儿子了，侄儿再去广西容县，容县那边我有亲人在那边，我侄儿侄女那边，我上飞机下飞机的时候，我就坐那公交车，一直在咳嗽，很厉害，很严重咳到不停的。后来我晚上11点到了容县那边，11点了。要找那个洋葱，很夜了。刚刚在那个什么考特那边，就是那个罗毕那边啊，我不会讲这样讲的话语啊。问他们有没有这个洋葱，刚刚好那个厨师在旁边，那么坐住，他说我有哦，我厨房有了，拿2个给我。我那个洋葱比这个大很多，这个也是红色的，那个是红色的。红色它的味道很强。后来他给我拿2粒给我，我就是这样切掉，就这样深深的呼吸10多下这样了，到10多天都没有伤风过，很厉害的，它杀菌力很强啊。我们要深好像这样。10多下，我10多天都没有伤风过，很厉害了。我希望你们知道的人放出去给其他的人知道，我能帮到你们。中国那个是什么肺炎的，可能会杀死那个肺炎的，这个我不敢担保了，但你们可以试试看了。我希望帮到我们的同胞，中国的同胞了如果你们有看到这个视频你们放出去给那些有肺炎的人试试看这个是很便宜的嘛，这个洋葱很便宜的，你买那个比较新鲜的，它的强度很强，你吸进去里面可能那个细菌死掉了，因为我们很深呼吸进去那个空气进来了嘛，细菌从那个鼻子里面进去的，可能会杀死那个病菌。可能会有一点帮助了，我希望你们试试看，能帮助我们中国的同胞是这样了。我谢谢各位我是这个自己人无形中发现到的，不是古方，也不是什么医药的，但是如果很难讲的，有些人是可以用，有些人不可以用，你们试试看了OK 了拜拜OK。